今年是难得的丰收之年，王禄良的农庄收获了10万斤米，但由于坚持用纯自然方式种植，王禄良家水稻的亩产只有400多斤。心血凝结成的冰谷糙米、鸭血糯米、红穗胚芽米、云谷白米、红云米和玉微米，颗粒饱满，汇成一道香甜的五彩饭。入秋天凉后最好吃的，就是在土壤中积蓄半年营养的根茎类蔬菜。下半年的白萝卜饱满紧致，富含水分，脆口甜香。苦心搜集的老种子种出来的胡萝卜，色彩清奇，本味醇厚。王禄良准备的这场秋日家宴，大多采用清炒做法，食材的纯粹原味是最让王禄良自信的财富。妈妈，过来过这块豆腐干，好吗？一宝，好好吃饭，不能剩饭，知道吗？一年到头。这边钱不余。好的。每年秋收后，王禄良都要精选出这一年长势最好的植株，把优良的种子保存起来。一粒粒丰盈的种子之中，被赋予了希望。待到来年，这些种子要去延续下一轮生命，实现又一个圆满。